China plans to realize manned lunar landing by 2030, announced the China Manned Space Agency at a press conference Monday. 近期，中国载人月球探测工程登月阶段任务已启动实施，总的目标是2030年前实现中国人首次登陆月球，开展月球科学考察及相关技术试验，突破掌握载人地月往返、月面短期驻留、人机联合探测等关键技术，完成登、巡、采、研、回等多重任务，形成独立自主的载人月球探测能力，将推动载人航天技术由近地走向深空的跨越式发展，深化人类对月球和太阳系起源与演化的认识，为月球科学的发展贡献中国智慧。针对这一目标，中国载人航天工程办公室在前期关键技术攻关和方案论证的基础上，已全面启动部署研制建设工作，包括研制新一代载人运载火箭，也就是长征10号运载火箭，新一代载人飞船、月面着陆器、登月服等飞行产品，新建发射场相关测试发射设施设备等。